你知道狗狗也会噎到吗？如果你的狗狗出现反复咳嗽、干呕、呼吸困难，甚至舌头发紫、身体僵直、发不出声音，它可能是噎到了哦。狗狗噎到的常见原因有吃太快、食物太大块，或是玩具尺寸太小。如果你的狗狗是老年犬或短鼻犬，要特别注意，因为鼻子短、气管狭窄、喉咙构造拥挤，它们会特别容易卡到或喘不过气。那该怎么预防狗狗噎到呢？使用慢食碗，将食物切小块，并且吃饭的时候在旁边观察。为狗狗挑选适合的玩具尺寸也特别重要。我是训练师 Rennie， 关注我们，下次教你狗狗噎到时该怎么急救。北欧森林现在服务范围从双北到台中都有哦，体验课一堂只要1600，赶快加赖预约我们。